一个见解，当然这是累积的啊。所以我说，每一次老师不断的在 run 这些资料的时候，脑袋都有好多的灵觉出来，告诉自己说，哎，应该是这个样子吧。我现在讲一个故事，赵孟俯最有名的不只是他的书法，是他的画。他有一幅很好的画叫《鹊华秋色图》，你们有没有人听过？没有听过的请举手。我现在问法变聪明了。意思就是说，你能够听过这个的，也都算是你们平时有去注意艺术啊，尤其是华人的国画，因为华人国画毕竟在台湾来讲，现在都是崇洋嘛，比较少数。鹊华秋色图，鹊华秋色图，不晓得是在北京还是在台北故宫，蛮有名的。我记得是台北故宫。然后它这个是开创文人画的第一章，也就是说赵孟俯是文人画的始祖，被定位为这样，那很伟大，很伟大啊！它这里面用到了许多的散点透视，你们知道什么叫散点透视吗？我经常跟各位说书法，里面都有透视。说王羲之是从左下到右上，有没有？说魏碑呢是从右下到左上，有没有？我是不是经常谈这个概念？鹊华秋色图是用散点透视，在这个地方看，哎，它好像透视这个样子；在这个地方看，它透视从这里看上去；在这个地方看，透视是这样子，有各种角度的透视组合成那张画，那叫散点透视。我们华人的画都是用这种透视感，不是单一个透视，比方说从这里拉过去，从工程图一样，每一个透视都要从这里，不是的，所以你是一段一段看的，一段一段看的。好，这里回到我要讲的这件事情，我发现赵孟俯在写字的时候，也用到他画画的时候的散点透视，我发现了啊，这是我发现的。比方说圆，我们称为这个叫竖弯钩嘛，它的第一个横画应该是这样写的啊，用这个王羲之透视感，你看这样就好了嘛。啊，不是这样吗？从底下往上去有仰望感，就搞定了吗？它偏偏没有，上面这个竟然呢改用了魏碑的这个透视。那如果这边它也开始往下延伸很强烈的话呢，它才是魏碑的透视嘛。这边只要一点点就好了，这叫魏碑的透视。但是它下盘没有这么用，它下盘用王羲之的透视，所以我这个叫做上半部上半身是魏碑透视，下半身是王羲之的标准透视，这个叫做散点透视。看到了哈，这老师今天就跟你们分享这个，老师认为觉得很棒的一个特点啊。我们先把竖弯钩先分析一下给你们听。竖弯钩，老师认为的竖弯钩，在他的书写里面有两种，当然都是外拓比较多，这个有一点点内页，就是说会有细到粗，先外拓细到粗，然后呢再过去大概在3/5的时候呢，开始往上扬2/2，然后往外撑开，再次着再站起来。这时候它最外围那个尖就达到这个字里面最妙的层次，这个尖点。很多人在写它的时候都达不到，因为你的笔已经是圆的，出来的时候就圆滚滚的，这个尖永远都出不来。赵孟俯举例的这3个这个字呢，恰好都是有很强烈、很浓烈的尖的右边。这个你们尝试把它写下来，所以一定是要把毛笔刺着那个扁状，刺着最外围，然后每一根毛才能够顶上来。这是我觉得最不容易写，你们练练看。就是它最低的地方是在3/5，就是5分里面的3份，这个大概2份，我认为的啊。然后一种是细到粗，一点点的内页，粗到细，对不起啊，粗到细，然后呢再拉过去，一样。这个可能稍微偏2/3，2/3再到1/3。然后再一样再撑上来，这种，所以细到粗，粗到细，是它的2个竖弯钩的竖的这种处理的可能性。细到粗，粗到细，然后呢，这个部分有时候会短一点的时候用到2/3，1/3。这样，这应该是很理性的一个算是数据了啊。好，那我们在进行这些字的时候，
老师就写给你们看啊，有几个字也，先方笔，出到细，推过去，拉过来，这一点点内页，接着就外拓了，细到处，拉过去，3/5，2/5，撑，这样，很简单啊、哦，这就是它的妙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再来是圆反透序，上半身魏碑，下半身王羲之。这个要短哦，不能够太长，因为要成全右边的啊。这样，上半身魏碑，下半身王羲之的透视，超有趣的啊。接着呢，钱可以感受到它这个透视，其实这边应该是还是有王羲之的透视啊。上半部稍微变成魏碑，也是如此啊。如果有3点的话，它是左上角是魏碑的，所以这里会略重一点啊，因为靠左上角应该瘦一点、小一点啊，对不对？遥远的高度仰望，越高应该越小，它竟然是俯视图，看起来好像从上看到下来一样。这个就有点巨大感在这里产生，下端就慢慢就变小，这边，所以这里也用到一点点的魏碑，右边这里呢要继续用王羲之的一般的传统的透视，这个是它的特点啊。好，接着我们还可以再找一个字，九吧，九。还是你们有别的字？记号的记号，记号的字。记号的记，好，这样子我们就把这个全部的符合钩，为什么竖方钩？找出几个字，然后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横钩。横钩在老师的心目中来看哦，它应该是横跟撇2个的组合。那这个撇是短撇，对不对？横跟撇。那以横画来看，老师建议是可以有这个粗到细，然后细到粗，然后粗细粗。这3种可能性的表现，粗到细，细到粗，粗细粗。然后钩的角度，老师也有一些技巧。正中间这个是普遍规律的，就是有一点点45度角到30度啊，往这个左下方走，这个比较常看见。上方那个呢，我可以设定为更接近横画，所以就角度呢稍微往横画这个部分走。这个有看过吧？另外一种像儒家的儒，各位还有印象吧？儒家的儒的右边那个需要的需的语部，它竟然直接写成一个竖方钩，有没有？有印象吗？所以我认为还可以写成这样子。所以我现在把这3个角度，靠接近横画正中间的稍低一点的这3个，来作为我们即可能写出的钩的横钩的一个基础的方式。像这个零，你就稍微有点点先竖再弯一点点，OK 吧？那这是老师认定的。那你不要以为说这个粗到细只能配这个，不是这样的意思哦。分别对待，现在是3个，这又3个，加起来一代数来看，就很多个啊。这是所说的，你们为什么要学代数？就要认识这个，它的重重变化你自己要去把它把它增加，把它反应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来写几个字。第一个，我特别喜欢的是容。反透视，我用粗到细好了啊。这个呢，我用稍微横向一点好了。中间的这个字呢，要稍微黏一点点哦。
这个字呢，正中间这个叫做觉，就是你们都知道哦。觉，觉是我们540个部首里面的第48个。啊，那山谷的谷，平常你们所认识的山谷的谷，中间分开的，这是第420个部首。这两个是完全不同的，你要把它搞清楚。觉呢是你在咀嚼东西的时候，鼻子的这个算是有一个纹路，嘴巴的纹路跟嘴巴所共处的关系。所以容就是脸部的表情，它跟山谷的谷是完全没有关系。所以这两个地方要连在一起，连在一起，因为我们觉写成这样。那山谷的谷是开口，开口最低线的地方，那个就是山谷口，那个就是谷。这样啊，这个谷跟觉，老师跟你们做一个区别。再来是受，受字啊，上面是个爪，这个重一点，中间的点轻一点，啊，拉下来，细到粗。这里老师用细到粗来写这个部分啊，那这个用中间角度，然后呢底下的右写成丈，啊，这个也是一个书写法。这样受 ，OK 啊，那我们另外一个字呢写成长，时长的长。老师写成粗细粗，应该可以啊。这个呢把它拉低一点。断笔再接，时长的长 ，OK， 然后还有2格，我必须要推荐一个字，就是手。手字是赵孟頫在进行这些楷书的设计的时候，这个牵的丝算是最丰富的一个啊。它的点跟左边这个这个左点，就现在所说的这个指点，遥遥相呼应。就只有呼应没有接，从这笔开始1、2，好，然后3、4，几乎都是连在一起。你看到横画跟这个竖钩没有？其实有连在一起。老师写给你们看。那上面这个是遥遥虚接，其他都是实接。然后提起来这个地方跟点呢是虚接。这个就是我觉得它这个字棒的地方，手。这个。粗到细，它从这个地方进去的，看起来好像没有接，是有的，这就虚接啦。这个手啊，我觉得这个字它处理的很有头脑。然后另外我们再找一个字，我本来想要写灵啊，但手灵有点怪怪的，还是不要写手灵啊。手幅好了。啊？没有了。重好了。这样子，啊，这就是我们现在针对这个字里面所达到的一个示范。未来老师会经常的举例它3点透视的一些某些字，可能是左右合体的时候，可能在下半部或者在上半部，不一定。有时候是左边用魏碑，右边用所以王羲之也不一定。常常会跟你们做分享这些。好，再来。